就在俺们村儿。面给白面啊，拆一块把它烫烫。他外甥女儿几个在这吃饭哩，俺妹说俺想吃红薯面饺哩，俺说我整点红薯面饺。生活有累也有苦，谁也说不清楚。粉条，整点鸡蛋，韭菜，俺娘早早把小盖章塞俺手盖出来都盖起来的，也好整事呗。整点吧娘，摘了呗，整点。小籽吧，是呗。你小脚的辣似的，韭菜里外就韭菜，这个菜都好吃。看着好吃，回来我做的饭是下个煮，你怎么的？哎呀，你把这留下，你是这几个夸我的？不是说夸你，你看你整那个皮溜肚子。又下雨啊，爹。一大的营，这街上晃着饭太简单。我现在的。没没没没，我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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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
对，我没自己啊。在街坊在朝外的一家一生。唱龙道喝吧。干嘛唱龙也不在眼里吧。我妈唱龙不在眼里。来吧来。你来这个包装。来里头来，来喝药吧。来，我先给你找找点，你来下回领导。谁见着一个大蜜糖？你说来下庄，这都能喝。你说领导家。下庄这回人见不着，真的。来，别大鱼大肉能找着，就这找不着。来，从农村走向城市是呗？啥样苦头吃过了？可不。那你不是快吃完就愿意吃领导饭？嗯，才能走领导饭。我吃这个。这样现在是这个食堂凉，这，谢谢你啊，你到底可不写，我得写你了，就没人看我了。到底是戴眼镜不戴眼镜长？不，吃吧，别管，好嘞吧。咱一家人挺好的，不多事啊。嗯，吃吧，这都是找不着的。这回喝吧，吃好喝好都摘了，吃饱都摘是呗，贝贝。这农村在农村里，那在城市这农村好农村，嗯，可找不着。